是张春荣，今天我要为大家介绍的作品是苏贞子的《端碟盛会》。苏贞子1930年出生于北平，是早期随国民政府迁移来台湾的流亡学生。当时无依无靠的他，艺术成了生命中的一切，唯一的精神寄托就是不断的画画和练习书法。他用中国风的创作方式来呈现这件作品，在这件作品中，我们不但可以见到油画的厚实，以素描的底蕴，更有水墨画的笔触，非常精彩。艺术家杨恩生曾经评论他的作品能表现出明暗及色彩的强烈对比，甚至有较多个人主观的跨饰，形成独特的风格。我们可以看到作品的右下方有市井，左下方可见年轻人这场戏舞龙表演，大家是不是觉得似曾相识呢？是啊，就像学校附近的紫薇宫，尤其是节庆时，大家虔诚地往寺庙里祭拜，而寺庙周围挤满了小摊贩，让过节气氛更浓厚了。画家以红与蓝作为主色调，利用水分画出烟雾飘渺的效果，将热闹的节庆活动转化为一种明快流动的气氛。端碟盛会描绘了寺庙旁的端午节庆祝活动，虽然画家没有明确点出地点，却是我们在台湾随处可见的端午节庆市集场景。苏贞子曾说，我的画有中国画的成法、线条、韵味，有西洋画明亮的色彩，将中西画合并，融合成自己的风格。在这幅作品中，你是不是感受到仅属于苏轼的个人魅力呢？我的导览到此结束，谢谢大家。